哎、你儿子最近怪怪的，整天在那边呻吟。有吗？上，还有维尼，为什么不回我啦？为什么啦？我们不是已经见过面了吗？还打过招呼，为什么？不是都已经那么熟了吗？怎么办？你儿子晕船了啦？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儿子啊，如果你还没晕船，你早晚会晕船。但如果你晕船了，你永远都不会晕船。那你要怎么让他晕船？最近不是有个很红的职业叫做 VTuber 吗？那个虚拟偶像，随便挑一个让他晕就好了。那如果 VTuber 后面是男的怎么办？你再给我问这个问题试一试看看呐、就跟你讲过多少遍这个问题哦。就像你问，如果地球是平的怎么办？就不可能啊！地球就不可能是平的VTuber 后面就不可能是男的小心点啊你，儿子。你觉得这个如何？又可爱，又可以跟你聊天，又可以玩游戏、唱歌，还不错吧？九狗嘴哦，这还不错我写完功课了，我进去用电脑了。你那招先晕船的，好像蛮有效的，厉害厉害。没错，我把你信用卡钱全部去投 SC 了。